花莲龙舟队长期以来在国际龙舟赛事上就是龙舟运动体育爱好者的标杆。那么八月底他们将前往捷克布拉格参加世界锦标赛，而目前也都在积极的在鲤鱼潭水上运动员中心展开训练集训。而队员林胜如表示，暌违两年没有参加国际赛事，希望能够再次获得最佳成绩。花莲鲤鱼潭是龙舟运动者的天堂，在此培育出许多国家代表队选手以及水上运动选手。目前花莲龙舟队也在此集训，将在八月底前往捷克参加龙舟世锦赛。由于两年时间未参加国际赛事，为了加强肌耐力的强度，水上运动员中心相关设施也提供了良好的训练场域。是因为疫情，就是太久没有出国，跟一些国际上的选手去切磋比赛，就是难免选手就会有点在训练上有点倦怠，然后没有失去有点失去斗志，然后心里没有底啦。所以说有信心吗？就是觉得还是要出去磨练一下，对啊，去看看现在世界上选手的水准在哪里，选手的那个抗压性素质就是都有所提升，然后再来是因为有常常接触到这种高强度的比赛，都是会比较可以容易适应在接下来的那种大比赛。花莲县龙舟队在2018年亚洲运动会中勇夺两金一银，俨然成为国际龙舟锦标赛的常胜军。暌违两年未参加国际赛事，而花莲龙舟队这次将参加捷克所举行的龙舟世锦赛，是否能够顺利得到相当好的成绩，也是大家所瞩目的。记者林杰收风箱采访报道。